要提醒同学，像那个有些人周记没有交，那个我们也不会催。啊，你那个什么订正笔记本没有交，我们也不会催，因为你高中生，要为自己负责。没有没有，我们讲真的，你有些老师会一直来催作业，因为他怕你影响你的成绩。周记算在什么东西？这样听懂意思吗？老师啊，那老师周记算什么？我不知道哎，那不关我的事，我从来不在乎的，是你没交，又不是我没交。啊，所以上上完了，哎，没事了 ，OK， 好，谢谢各位同学，我们这学期就到这边。